Sky City Sky Corona。现在呢，我在这个加拿大一个超级著名的景点呢，我们今天要去直接登缆车上去看，这是。这个缆车，哇、！Hello， 大家好，我是米奇沃克斯。然后同时呢，我们今天代表的是那个欧莫尔 TV 呢，直接上那个 Sea to Sky Gondola， 这是加拿大呢著名的五大景点之一啊。因为怎么说呢，所有来温哥华旅游的人呢，基本上一定会来到这个地方。啊，有点紧张，因为我也是第一次。大家看一下这个位置。因为我们现在在这个，哇 ，My gosh！ 然后刚才非常可爱的这个小姑娘，就是营业员，我跟她说能不能就我们几个人两个人一块上来，后来她打，Oh my gosh！ 天哪！哦。My gosh！ 现在呢，我们就坐这个缆车，慢慢的爬到山顶。据说这个缆车过程当中是比较危险的，因为我在网上看过一些文章，他说这个，路上中间风特别大，然后会有点抖，因为这个缆车呢是这边众多这个缆车当中唯一一个是一根绳拉着的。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缆车上面真的是一根绳子。哇！希望等会儿能够平安无事。哇，看到这边，哇，在这个山林当中呢，也经常会有一些熊，所以我经常在这边爬山的时候会跟大家告诫大家 ，Oh my gosh， 告诫大家呢，一定就是爬山过程中啊，如果太晚的话，一定要早点下山，因为那个晚上的动物啊，熊一定会出来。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已经慢慢的开始在山上爬了，啊。为什么一定要推荐这个地方来跟大家说？是因为这个景点呢，它是一个无敌美景，因为它这个一个景点可以看到周围三个著名的景点。像它这边的南面的话，就是那个 Shannon Falls， 是一个这边的一个大瀑布，而那边呢，就是一个特别美丽的港湾叫 Hawthorne， 然后当然了，我们在上面能看到一个就是这个地方叫 Squamish， 最著名的一个酋长岩石，这是整个这一个 Squamish 的一个象征，城市的象征。好了，我们现在慢慢的接近，有小抖。我们现在还在缆车里，所以大家会觉得，真的有点抖。那今天我背这个包上来，所以里边有一些水啊、吃的，然后这边有摄像师在跟着我，希望今天一行顺利。希望今天一行顺利。哦，这个景色出来了，哇哦，放大看一点，这个呢就是。超美的港湾之一，然后大家看这个水的颜色，它不是跟天空中啊这样相互辉映的，天空是蓝的，但水是绿的，这说明它水中的一些矿物质非常多的。哦，我第一次来到这么高，大家这个地方之所以最盛名啊，是因为它不仅可以看到这个普通的山峰，而且可以看到这边的雪山。现在呢，可是这边的夏天，当然是刚立秋不久，所以大家看这个景，真的是无敌美景。今天天气也非常的给力啊！给大家看这个高度，因为我本身是恐高的，所以我不敢站起来，给大家看一下。所以，我这次也是拼了性命跟大家直播的。因为真的是有点恐高，现在我的脸色已经有点发青了。现在我的脸色也有点发青了，因为确实有点高。另外呢，现在开始耳朵开始这个可能气压的问题，耳朵开始难过起来了。
哦，感觉到很大的风了，有没有感觉到风？啊，希望今天旅程一切顺利，这个缆车千万别掉下去。因为我之前尝试过，就是自己去登山嘛，就直接从那个底下登上去，每次登到一半都不行了。后来我就网上查了一下，这个地方其实要登上去需要3到5个小时，还有一定的体力。所以今天呢，真的为了给大家看看这边的绝世美景，坐了缆车，这是理由之一啊。看来我们已经到了另外一个地方了，可看到这石头越来越秃了啊，就是说明它地势越来越高。哦哟，还有这么远，哎呦我去！看看对面迎来了这个下山的旅客。哇，大家都知道这底下其实真的有很多狼，有很多熊，所以我建议大家没事还是坐缆车。可以看到那边山峰的那边有一个一般人很难登上去的一个岩石，岩石上面还有一点点雪，说明它那气温是极低的。好了，现在经过这个位置呢，我记得我之前好像爬上过了，就是大概从这个位置这边过去过。啊，不知道今天会怎么样上去。好安静，现在气压越来越低。其实我来之前呢，有调查过，在这个山上呢，它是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吊桥的。因为我是特别恐高，所以等一下带大家感受一下这个吊桥。吊桥据说是特别窄的啊，然后可以通向另外一个山的另外一面。看来这个情况现在已经快到了，现在大概有多高知道？这个票已经被我握住，因为这个票不能丢啊，等会下山还需要这个票，所以要把它装起来。好了，我已经远处已经看到了这个看到这个餐厅了。这个建筑应该网上查了一下地图，它就是一个餐厅，里边还有卖东西的。等会儿是不是进去看一下。好了，我现在已经陆续能够看到这个美景了。哇，太棒太棒了。全程从缆车坐起，大概到上边大概是8分钟左右。哦，我们要到了，我们要到了，各位。 OK， 这就是缆车顶。哎，赶紧坐下，赶紧坐，等会儿晃悠一下。哎，到，开始，这就，哦 ，OK OK， 哈哈，各位，我们已经到了山顶了。山顶它一上来之后呢，有一个地方它告诉你今天的一些啊天气的情况啊，下山最迟什么时候，这些每一天呢都要更新。然后每一个地方都要更新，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些这个山中的爬山的道啊，这个400米，我等会儿可能会走一个这个，因为其他的太长了。然后大家看看这个景，OK， 我们先到这个店里看一下，叫 Summit Lodge。这个一进来呢，就是这些卖纪念品的，大家可以看到这些熊啊，都是加拿大特有的这个一个象征啊，一个动物的象征，像大家的灰熊是非常著名的。然后可以看到，哎呀，还有这个土拨鼠，哎，就那个视频当中叫那个。然后还有很多其他的，哇哦，这个帅啊，不错不错不错。哦，这就是棕熊了。哎，为什么有一个这个？
然后这边呢是一个小小的餐厅，那这边很多游客在这边，然后厕所，还有一些艺术展。然后前面呢就是这边的露天餐厅了，哇，这边有人喝水。哇哦！嚯！哇哦，在这边能吃上一口饭真的是太棒了！哇哈哈，太帅了！大家有没有想过，我们如果来这边吃饭的话，在这边吃着饭，然后转头看着无敌的美景？哇哦，各位观众啊，三、二、一。哇！来，我们先转一转啦。哇哦！哇哦！真太漂亮了。然后我们看看这边，哦，这个就是传说中那个吊桥。天哪！据说这边还可以看到瀑布呢。哦，可以看到一些植物，然后往这边走走。但我在想什么？啊、哦，这个地方应该是上缆车之后的第一个点。据说在这边再爬一爬呢，是可以看到另外的地方的，就是另外有一个酋长石，我到现在还没有看到，我觉得应该在另外一个位置。OK， 等一下呢，我准备直接过这个桥，这桥已经特别可怕。看一下这个桥啊，12岁以下的儿童呢是不能过的，然后最好就是把这个孩子保护好点，而且他湿的时候会很滑，所以大家小心。然后我跟大家说的是，我是有点恐高的，所以。试试看吧 ，Let's go。Sorry， 过桥。呼，Bridge slippery， 哦，呼，呼，啊，哇，真的，那块石头太漂亮。哈哈，哎哎哎，来倒着走，哇，不能看底下。大家知道，一般有恐高的人呢，来这个桥呢，一定会有点像我一样眩晕。他这种恐高的症状呢，他不是说这个胆子小，是啊，手抽筋了。OK，Let's go。啊，哎哎哎！哎，我蹲一下，蹲一下。这个，哎，太吓人了。不知道大家这个观看直播的时候有没有什么感觉？大家有没有爬过这样的地方？据说什么九寨沟什么的，但这边是完全不一样的。这是北美风情啊 ，OK OK 啊，好，我走快点啊，哎，啊，其实还 OK， 这个不算特别恐怖啊，这边有人在照相。I know, I've talked so many, they're all the same. 只要跟大家再说一下这个景点，这个景点呢，其实有很多年历史了，在这个。冬奥会的时候啊，加拿大政府啊专门把这个地方给改造了，所以大家看到这个缆车，然后还有这边极致的风景。啊，这边过来之后呢，是有一个小小的观景台的。这边也介绍了一下这个 Squamish Nation， 就是这个地方的一些历史。然后这边就是居住在这个地方的人。哇，这个 ，Oh my God， 1906年。
Yeah. 然后看看这个景。这是一个小小的观景台。That's the coastal range. And so all the tributaries feeding these rivers come from glacier. Lots of glacier melt water. So how that? So what happens? Do you want to take a photo of that, sir? You're welcome to. Yeah, I'm recording video. So oh, you're recording. That's fine. Good. So So what happens the very, very first warm day of spring, the moment that we have enough warmth is to get snow to melt up in the alpine, that melt water starts washing away the rock powder that's been generated. Oh, I skipped the stuff here. These glaciers are very thick, they're very heavy masses of ice, and they do shift a little bit every year. In doing so, they grind the bedrock, they really awesome pulverize the, it into something so fine it's often... Okay, I think you should. Yeah, I think I should too. So, and that will it's so fine it will remain in suspension in the water. So going back, so when that get that, 我觉得他应该是当地一个导游，然后再介绍这个地方的历史。Giving the water a milk walk a little bit. That way, it's very slight in the spring and then intensifies through the spring. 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在山上呢，也是不允许抽烟的。很多可能其他游客来这边山上就随便抽烟，但这边是不可以的。哦哟，这个厉害了啊！这是猿人吗？哇 ，this。这是就原住民的一些历史，哇，以前是这个样子。然后这是我就刚说那个 Shannon Falls， 在这个山上呢是应该能够看到那个 Shannon Falls， 但是我现在还没有看到，它可能要走一段路，就相当于这个桥啊，走过来之后呢，这边再走一段路过去。刚才其实有看到这边大概山上呢会有好几条这个登山道，我不知道现在走的是哪条，大家要看一下。这边如果要登山的话，说实话还得登一会儿。然后我来的时候有说这个哈，这个 Spirit Trail 呢是最简单的一个，所以我决定还是登一下这个，这个独步就行了，像穿这样的鞋都是没有问题的。我还是希望最后能够看到这个瀑布，但是现在我没有听到声音。这个应该是一个环山道来着，啊！现在感觉啊，心旷神怡。但是啊，虽然说这个路途不是很险，但是还是小心，不要走到这悬崖边上，毕竟还是有点滑的。啊，这边介绍了一点植物。所以沿途呢还是可以学习到一些东西的。哇、wow. 啊 OK， 前面有一个分叉路口，看看这是什么。哇去，这个太危险了吧，他整个坐在这个地方摔下去死了。我要过去看一眼。哇，这边觉得是一个照相最佳景点，在这儿。哇。来感受一下。啊。不错不错。OK。我们换条路走，我们走那边。不知道等一下能不能看到这个。哇，这边凉快多了耶，真的是比这个道真的是太简单了。平时我爬那个道啊都是往上垂直九十度爬的，这边就几乎是没有什么道了。为什么我听到了，哇，这个地方帅啊，太美了，真的不知道未来有没有可能爬到那上面去。哦，依旧是一些历史，前面路可能还有点长，不知道能不能登上去了。今天不是周末，但是人还不少。
现在这个地方就有点真的进入到山林区了，明显感觉到有些凉意，是相当凉。走两步，OK， 这个就已经到达了我们几乎今天的终点了。等一下呢，我就决定去直播完之后，我去拍点照片。到时候大家记得关注欧莫 TV 和我的频道米奇沃克斯，可以关注我们的微博，然后日后可以在频道上看到一些今天直播当中没有看到的一些场面，因为我也是第一次来，所以这一次啊没有看到我特别想看的瀑布，可能是走错路了。哎，前面这里有一个最后的门，我们经过这个门之后呢就要跟大家说再见了。Please do not touch structure. 这个时空之门穿梭，这就是 Squamish Gondwana 的山景。其实我们今天只来到第一个点，我们还要进行第二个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拜拜。